看着我，看着我，你看着我。It's silent now, we don't say a word. We're just looking at each other. Tears in our eyes from the words we said. Yeah, it kinda broke my heart. Loving you is not so goddamn easy as you think. I'm trying my best to hold on, but I feel myself giving. You know that we shouldn't keep it up like this. We hurt each other's feelings on and on. I don't wanna change who you are. 你看你一直独享，你们那么多只来，我真的会害怕。妹妹，你拿一个，手拿着。不要，它不会咬你的，你就像哥哥这样子啊，好不好？手拿着。不要用丢的，妹妹。没有了。不要用丢的，拿着就好，拿着就好。对，拿着给他。好丑啊！没有了。好像头响了。没有了。你手上你手啦。没有了。你的手上面哪一个？你刚刚讲没有了。然后看地上。其实还蛮乖的，那不会说看到。没咬，为什么？我没咬。因为你手上你一直拿食物这样。来，追我。我以为是来追我。追我。太糟糕了。你刚刚可能是先拿这样，然后他以为要给他吃，然后就把它举起来，然后他就觉得妈的，我要知道。再去买吧。对啊。好啦，我们等一下要回去南波，那今天晚上就会在道顿崛那边逛啦。我妹鞋不见了呢，鞋不见了怎么办？都火锅上。火车上你也知道啊？对。昨天在奈良路那边，这一整路。但是我没拿。我也没拿。好了，我们看到了黑门市场，过来。我们要去黑门市场，黑门市场有什么你知道吗？海鲜。我想吃，好像有点弱，对他来讲。好香。Like a merry-go-round, my head is spinning. I see you rapping about. I'm sure as hell not. 'Cause in my mind we're smiling on the dance floor, late nights getting dipping like we're on our own run. Got the words now, 'cause we're so young. 好吃呢。好吃呢。好不好吃？好不好吃？这个。好吃？还是想吃这个吗？好吃耶！哦耶！这里有船，我们去坐吧。好啊。因为那个比较靠近哦。拜拜，在上面，いただきます。拜拜。All is well tonight, though we
些许吧。准备放心，我们明天要回家了，靠过来了。这样对，明天要回台北啦，不开心，不开心，滴出来，滴出来了。不开心。哇，你看美乃滋啊，还有我要录东西。哇，还有一些青菜。哇，这些牛肉都是有点半生的。给我。快点，我想说呢。这个是巴拉巴拉巴拉冻，这我不知道什么冻。这是牛排耶。你的汤匙，哎，爸爸拿去了，汤匙这边小月了。啊，中间完全是红色的，完完全全是红色的。这个叫3分熟吗？3点4点9点50。今天晚上要开趴。开趴。今天晚上要开趴。开什么？毕业趴。要回去了。要回去了。要回去是这样吗？你想要给开个毕业趴，吃喝玩乐。